如果你或你的家人出现打呼的时候，然后他打呼声会中断，然后安静几秒，又突然大声的吸气，那就要特别注意。其实可能不是单纯打鼾而已，而是呼吸中止症的状况。这个是门诊中最常被问到的问题之一。事实上，打鼾不代表是睡得好，而且可能是呼吸中止症的一个警讯。打鼾是因为睡着之后，它喉咙里面的肌肉它会放松，然后就让呼吸道会变比较狭窄，空气通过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震动声，就会听到我们听到的这种呼声这样。但如果是呼吸道不只是狭窄的时候，是睡眠中反复的塌陷、暂时堵住，就会导致呼吸中止。那这两个关系可以想象是一个警讯的阶梯。就轻微的时候，它呼吸道会狭窄，打鼾的声音变大；那中度的时候，偶尔就会塌陷，然后打呼声就会忽大忽小，中间可能突然会没有声音这样子。那重度的状况呢，它呼吸道会完全堵住，呼吸暂停几秒钟，就会猛然的吸气惊醒这样。那为什么我们要重视这个问题呢？是因为反复的呼吸中止会造成夜间的缺氧，睡眠品质会下降。那长期下来就会导致白天很嗜睡，然后注意力不集中，高血压、心脏病、脑中风的风险会增加，代谢也会异常，情绪不太稳定。判断方式就是，如果你或你的家人出现打呼的时候，然后他打呼声会中断，然后安静几秒，又突然大声的吸气，那就要特别注意。其实可能不是单纯打鼾而已，而是呼吸中止症的状况。但如果只是偶尔感冒、鼻塞太累打鼾这样很简单的话，这问题不大。可是如果它是一种常态的话，而且声音很大声，甚至会吓到你的枕边人，就不是睡得熟而已，只是这个代表你的呼吸道已经狭窄了。